笃定按下宣告铃，直播主小红老师先前到台北地检正式提告 NONO， 迟迟等不到对方道歉，让他决定走到这一步。那当初我们只想要一个简单的道歉而已，就没想到 NONO 陈轩玉他没有想要承认这件事，他真的太可恶了。我们能不能送他去关？我们能不能不要让他再出现了？受害者多达三十人，全案进入司法程序。二号一早，北检也传唤 NONO 到案。那目前你可以看到，大批的这个媒体呢，都已经驻守在这个北检的门口，要来等 NONO 的到来。但是呢，这个 NONO 呢，到目前呢，都还是没有出现在这个北检哦。上午，原警先带 NONO 回家搜索，将再到北检复讯。NONO 深陷 Me Too 风暴后，宣布离开演艺圈，至今持续身影。但就在事件曝光后，吹哨者小红老师还一度遭到恐吓。贴出私讯对话截图，内容中对方说到杀手已经就位，甚至还点出时间点。小红老师回复已报警，对方还继续说天道盟太阳会的人会去处理你，已经接了，价钱也谈好了。最后更撂下一句，你敢告 NO 哥，就有人敢处理你。事件爆发后 ，NONO 身影一个多月，如今得面对调查。